样。现在只要你有意愿去做的话，每一间动画公司都可以做出好的影音品质。但是故事脚本重不重要才是重点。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对于神作的定义，就是他们觉得这件事情，这一部动画对他们来说是可以很有记忆性的，就称为神作。可是我认知的神作是，例如电影好了，我就觉得刺激1995是真的很棒的一部作品，就是这个是我会称作为神作的东西。可是每一部电影或是每一部动画，每个人感受度不一样，不会因为我今天跟你们讲说，哦，我觉得，等一下，我擤个鼻涕。不会因为今天我跟你们有不同的想法，我就比较高尚；也不会因为今天你们迎合大众的想法，你们就比较厉害。不会啊，不是你违反大众，不是你跟大众喜欢的东西不一样，就是代表你特立独行。不是，就只是因为每个人喜欢的东西跟每个人定义的东西不一样而已，不代表这件事情有谁比较有优越感，完全是不一样的事，完全没有相干。所以我觉得你们问我是不是神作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的想法是我不认为它是神作。但你如果觉得它很好看，那我觉得这是没什么问题的事，你懂吗？不用因为就是我觉得不会因为说我觉得它不是，它就不是，反而是你们可以更能清楚的知道说，就是你们更能自己清楚的知道说，哎，原来我喜欢这样子类型的。我喜欢这样类型的影片，我喜欢这类型的动画之类的，就是我是这么想的。哎干！是要在上面偷射多久？啊靠！挑战达成。我要去其他地方，我要把东西捡一捡。现在在打活动吧，我记得，不知道自己在打什么。午安。噔噔。